这天天气晴朗，小猴子打算把衣服给洗了，先将衣服放进洗衣机，然后再启动。这时洗衣机出现故障，突然冒烟了。小猴子研究了一会，没弄明白。最后只能重新把衣服拿出来，放进小篮子里面。小猴子打算去借狗狗家的洗衣机。在去狗狗的家路上，经过了一个奇怪的水池，好奇的小猴子随即停下，打量了起来，还喝了一口，感觉还行。玩了一会后，小猴子想起还有正事，这才离开了。刚来到狗狗家，还没说明来意，狗狗就是一脸嫌弃的表情。小猴子没办法，只能开始撒娇。狗狗很无奈，只能勉强答应下来。小猴子走了后，狗狗闻了闻衣服，心想这是什么呀？这么臭，比狗穿的都臭。接着便一脚连同篮子一起踢飞了。小猴子很是生气，连猴哥的衣服都敢扔。接着他爬到自己的秘密基地，拿出收藏已久的炸弹，从狗狗家的烟囱口丢下去。不知情的狗狗还一脸好奇打量着。小猴子把头从烟囱里面伸进去看看情况。这时炸弹爆炸了，白狗狗秒变黑狗狗，而这边的小猴子整张脸都黑了。小猴子还觉着很是委屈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